欢迎继续收听长篇都市言情小说剧《重生八零媳妇有点辣》，主要播音：素素、清扬、君言讲故事。喜欢本故事，记得订阅和关注，感谢您的收听。第826集，公安同志，你们一定抓错人了。夏大军满脸焦急，为了给夏红兵一家三口补办介绍信，他回到豫南跑了半个月。峥嵘集团的名头在豫南不好用，港商值钱，那值钱的港商要给当地投钱呢，豫南又见不到峥嵘集团的投资，夏大军这个给港商工作的人谁会管呀。补办介绍信，村里盖章、乡上盖章、县公安盖章都还不行，阳城那边说要市里盖章，可夏大军把村里的介绍信办好都不容易，他说要补办介绍信，村干部心里也疑惑，人被阳城派出所给扣了，该不会在外地干坏事了吧。大军呐，都说你跟着香港老板发了大财，你可不能害村里担责任呐。夏大军百般解释都没用，村里干部就是推来推去。后来夏长征回来了，夏长征要比夏大军油滑，夏大军又习惯了听大哥的话，加上夏长征断手醒目，夏大军心里愧疚自然毫无意义。夏长征在兄弟面前找回了自信。大军儿，你得让村里人看明白，你是堂堂正正在外面发财了，不是在外面干坏事。行，那就按照夏长征的办法来。夏大军掏钱在村里摆流水席，钱花了几百块，村里人都交口称赞。夏长征又示意夏大军私底下给村干部送了重礼，总算重新替夏红兵三人开了介绍信。去乡里盖章也是如此，可县公安局就卡住了，怎么都不肯盖章。夏大军说给阳城派出所打个电话就能确定，县公安局的人还怒呢，是盲流就要遣返，不是盲流让他们本人回来补办，开介绍信本人都不到场，谁知道你们拿来介绍信要干啥呀。本人怎么回来补办，关在阳城的看守所呢。夏大军头痛，这简直就是个死循环。阳城说要补办介绍信才放人，安庆县公安局说要见到人才补办，夏长征的招数在县里面不好用，要想送礼吧，他俩在县里没关系，还掌握不好拉关系的方法，谁敢收他们的礼啊。夏大军倒是想起来孙校长，子玉不是和县一中的校长关系好吗，能不能找孙校长帮帮忙啊。县一中的校长总比俩农民认识的人多。夏大军当时被刘芬砍伤送去医院，没看见县一中门口的一场大戏，孙校长当场翻脸，根本没顾夏子玉的脸皮，就从那天起孙校长就不帮夏长征家了，此后张基的生意一落千丈。夏长征当然不肯承认这些，只往夏小兰身上推，孙校长最喜欢成绩好的，你说他会帮我们不？夏小兰已经取代了他家子玉的位置，就靠着个高考让所有人都倒向了夏小兰那边，要是没有考上华清大学，能交到家世好的对象吗？一步领先就步步压的夏长征全家都喘不过气，他现在后悔去年没有亲自动手，还雇啥人呢，目的没达成反而丢了一只手。夏长征正后悔呢，在安庆县招待所就被省城来的公安抓获，现在公安抓人不问你是不是某某某干了啥坏事，都是一拥而上先把人给控制住了，再核实身份带回去审问，要不出门住宿需要介绍信呢，招待所挨个问一圈就知道有没有大河村的夏长征。夏长征被带回商都，夏大军自然要跟上，他肯定要问公安是咋回事，莫名其妙把他大哥抓了。派出所反问他的身份，
夏大军一说，人家翻了翻档案。夏小兰，是你女儿？是。那你知道夏长征指使混混弄伤了你女儿的手，试图阻止她高考的不？夏大军差点脱口而出，明明是小兰找人打断了他大哥的手，公安咋把事实颠倒过来了？最终夏大军问的是不是搞错了？公安同志，我们一家人的事儿不用闹到派出所，等我见见他，把误会解开了就好了。夏大军想见夏小兰，公安看他的眼神好像在看傻子。不是夏小兰同学报案，是夏成征雇混混行凶，混混经受不住良心的谴责，时隔快一年了，自己来投案自首的。这真是亲爹呢，哪有亲爹在听到别人伤害自己女儿先替嫌疑犯辩解的？就算嫌疑犯是亲兄弟，那也不可能比自己的女儿亲啊。公安都有点可怜夏小兰，亲大伯雇人行凶阻止他参加高考，公安抓人，亲爹却替嫌犯说话。如此艰难的情况，夏小兰同学还考出了全省第一，果然宝剑锋从磨砺出，梅花香自苦寒来啊。夏大军心乱如麻，一会儿是夏子玉的说法，一会儿是公安的说辞，到底谁说的是真的？这如果公安没有撒谎？夏大军的心砰砰跳，公安颇为鄙视地看他，这样的糊涂蛋真是不多，难怪资料上写着父母离异，能不离吗？要不能参加高考，只怕还要落在这样一家人手里。公安对夏大军一点都不客气。这个案子是公安局和教育局的领导都很重视，你这个当家长的反而当成儿戏了。你见夏小兰同学也没什么用，这是刑事案件，进了立案侦查的阶段了，你要强迫夏同学原谅夏长征，这案子也撤销不了，该咋判还是咋判。哎，国家的普法工作还有待加强啊，一家人咋了？就算是亲爹雇人要伤害自己女儿，那也是刑事案，和家庭暴力是两回事。公安不想和法盲说话，态度客气却强硬地请夏大军离开派出所。夏长征被抓后当然不肯承认，还说自己的手是被夏小兰给打断的。审问的人都怒，你手断的时候夏同学正在参加高考，你以为高考状元那么容易当的，还能分心来打断你的手？他打断你手自己有啥好处啊？夏长征心里也慌，混混自首把情况全交代了，通过谁当中间人找上门的，预付了500块钱，钱一分没花，全压在床下。听到公安的质问，夏长征慌了神，不禁脱口而出：他报复，他是为了报复我。一点简单的审讯手段夏长征都扛不过，现在还是来交代下报复的说法从何而来呗。夏长征的口供很快被送给市局经办此案的领导过目，人证物证俱在，夏长征想不承认都没办法。可他的口供里又说夏小兰对他报复，打断了他一只手。市局的领导眉毛直跳，这个案子还是要找夏小兰同学本人了解一下情况。